所以它可以互换吗？无啦，要兑换笑。啊，这个比较厚一点啊，这个5.0的，啊，这个4.7的有影响吗？欢迎收看《全民风车吧》，大家好，我是宜晨，今天要来帮大家试驾的车款是之前推出小改款的 Odyssey。先跟大家讲一下，今天我们试驾的重点，在改款之后，我觉得变动的地方其实是蛮多的，不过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它的引擎没有变；第二个，变速箱没有变；第三个，就是它的整体的底盘结构跟改款之前都是一模一样的。所以今天我们试驾的重点不会是在我的试驾心得，而是这一次小改款之后，以原厂透露出的资料显示，听说隔音好像有做了强化。我觉得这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所以今天我们试驾的重点就是带着大家来体验一下旧款跟新款它的隔音到底差了多少，而且我们要用分贝计把它量化来体验看看，真的吗？真的隔音有强化了吗？好，但是在上车之前，我们还是要先了解一下这一次小改款它究竟更动了什么。在改款之后推出了两种颜色，一个是极致黑，跟今天我们要试驾的这个耀眼蓝。那售价以及编程帮大家放在这边给大家参考一下。今天我们使用的车款是最顶级的登峰版七人座，这两台车这样摆在一起哦，大家应该可以很快速的发现，它其实在改款过后车头的表现。改款前跟改款后是完全不一样的。在改款前，这个造型大家应该蛮熟悉的，看起来整台 Odyssey 的车头比较流线，比较细长一些。但是在改款之后，换上了全新家族化的面貌，整体看起来变得比较厚实一些，看起来又更稳重了。请问一下各位，你们比较喜欢我左手边的还是右手边的样子呢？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另外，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影片做得不错的话，也欢迎大家按下订阅按钮，开启小铃铛，选择全部的通知，或者是按下喜欢。你的支持对于我们来说都是前进最好的动力。还有我的 FB、IG、官方的 LINE， 甚至我们有 LINE 的社群了。如果你想要加入我们，跟我们一起聊天的话，加入的方法很简单，你只要扫描荧幕上面的 QR code， 或者是说明栏有一则网址，点下去之后，你就可以加入我们了。我们在线上等你来聊天。好，改款之后的车头啊，大面积的横栅式水箱护罩，这个部分是全新 Honda 家族式的设计哦。同时呢，用上大面积的镀铬饰条，向左向右延伸，整个延伸进车头的头灯里面哦。这个也是未来 Honda 的车款，你会越来越多的车用这样的设计，你都会发现。那另外在雾灯的造型应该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在周围的摆放啊和勾勒的方式哦，两台车展现的方式是完全不一样的。在改款之后，灯组换上了全部 LED 的模组，甚至边边你还可以看到主动式转向的辅助头灯。那在日行灯亮起来之后，你会看到一个闪电状的日行灯。不管在造型上面、科技感上面，或者是实用造型配备上面，改款之后的的确确比改款之前还要好上很多，这一点是可以非常肯定的。那在车尾的部分，它其实也有做一些更动，例如说最明显的就是在尾灯组的排列造型上面是完全不一样的。同时呢，中间用了镀铬饰条，一样向左向右延伸进灯组里面，这个部分的设计也是跟车头做了一个前后式的呼应。甚至在尾灯的造型，你还可以看到它还有做一点点熏黑的感觉，看起来还蛮 sporty 的哦。车侧的部分在整体的造型表现上面几乎可以说是一模一样的。那在改款之后啊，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比较便利性的配备，例如说电动滑门是本来就有的，但是这一次加入的叫做预约上锁的功能。例如说我今天一开门我要拿东西，但是我等一下离开的时候，我就可以先按这个上锁的功能，告诉他等一下我关门之后你就直接帮我上锁，所以我离开的时候我拉一下电动尾门，我就可以直接离开了。然后他关上去之后呢，自动上锁，非常节省你的时间。来试看看哦，我钥匙要拿远一点，不然他感应到，这样就上锁了。那当然非常好用的 Keyless 的功能也是有的。那另外在改款之后，也因为改款有加了一些配备，所以在钥匙的造型方面也变得不一样。这个是旧的钥匙，
这个是新的钥匙。那新的就是多了一个后电动尾门的开启，因为在改款之后加入了电动尾门，所以你可以用钥匙开启，旧款是没有的。好，这些是改款之后新增加的便利式的配备。那另外还有一个今天的也是一个重点，那就是在铝圈，在造型方面当然是不一样，但是有更深层的意义，就是在改款之后换上了一个叫做声学共振降噪的轮圈，这个名字很绕口哦。总而言之，你应该也听得出来，意思就是说换了这个轮圈之后可以让车室变得更为安静一些。那效果怎么样，等一下我们再来试看看。我们先看看内装改了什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内装。内装我觉得改变是还蛮大的哦，除了排挡杆跟旁边的这个三区恒温空调的触控面板这两个东西没有变动之外，其他全部做了一个更新。首先先看旁边哦，这个在材质的表现上面就不一样了，这边用的是软质塑料包覆哦，质感还不错。那这边水平线以上全部也做了一个更新，例如说这个萤幕从内嵌式的变成这种悬浮式的，而且从七寸变成了八寸，整体来说尺寸又更大了。里面的 UI 界面也完全不一样，里面还有内建导航，导航的图资它是 Garmin 的，那电话连接或者是设定全中文的，或者是 FN 啊蓝牙的连接等等，这些都是可以的。当然最重要的，现在时下最流行的也就是Android Auto 或者是 Apple CarPlay， 通通都可以透过连线的方式，要用线连着。它很可惜的就是没有无线功能啊。那这个萤幕同时还支援了倒车360度环境影像的显示功能，而且你会发现啊，其实这台车它还支援了自动停车，如果你有停车障碍的话可要好好利用它了。另外旁边这边用上的是木纹的材质，这边有一个按钮，按下去之后打开，它提供的是额外的置物空间，而且整个内部采用了植绒的方式，在质感的表现上面还不错。那另外前方换上的是全新造型的，原本是四幅式的方向盘，在改款之后呢，换上了现在也比较流行，大家也看得比较顺眼的三幅式的方向盘，上面有很多的快捷键，右手边可以操控你的 ACC 跟车功能，左手边可以操控前方的旅程电脑，后方有换挡拨片。那么前面的仪表板在改款过后，也从原本 3.5 寸的旅程电脑提升为7寸的数位仪表板，结合右手边传统指针式的仪表板，两个结合在一起，我觉得效果是还蛮不错的。那透过方向盘上面的按钮，你可以去做选择，例如说你要传统的转速表，或者是续时里程、行驶的速度啊、时间啊，或者是媒体的连接，甚至如果你用内建的导航，它也会联动资讯到你的数位仪表板哦，这一点是整合的还蛮不错的。但是我觉得它有一个缺点，就是你有没有发现它几乎都是英文的，但是又有些部分它是做中文的，也就是说它中文化的并不是非常的完整，我觉得这一点是还蛮可惜的。那么在改款过后还有一个地方比较不一样，那就是在中央走道的部分增加了一个中央的置物盒，用帘子盖起来。打开之后它里面提供了还蛮大的置物空间哦。那 Odyssey 这台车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它其实提供了非常充足的置杯架，所以你车上每个人如果都硬要喝两杯饮料的话，它的数量我相信也是够的。而且在小改款之后呢，驾驶座左侧这边再多了一个置杯架，所以我相信这是一件很过瘾的事情。那么车内的空间改款前改款后基本上都是一模一样的，不论我坐在第一排、第二排、第三排，以我180公分的身高来说的话，都有一个非常不错的空间表现，甚至在第二排、第三排还有第三区的恒温空调可以做温度的调整。所以这也是为什么 Odyssey 它在贩售的时候一直维持有一定的水准，这就是它非常吸引人的地方。但是今天我们的重点还是我们现在就要上路直接实测这两台车，它的分贝数真的会差很多吗？我们一起去看看吧。
好，我们所有测验的结果通通都出来了。成绩表在我手上，但是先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测试的方法。我们测试的方法呢，是用两台车在同样的路段，用不同的时速的阶级来做一个分配，然后我们所有车内的设定，尤其是空调，两台通通都是设定一模一样的，这样标准才可以拉得更近。但是呢，因为分配计啊，它会因为路面压过了不同的材质，会有不同的反应，所以它并不是一个固定的数值。如果它压过人孔盖啊，压过一些凹洞，就会突然分配数变大，那就不准。所以我们取一个它比较平均、比较稳定的一个数值。那么目前把所有的表格跟数据都帮大家放在萤幕上面给大家参考，分为 Odyssey 的新车跟旧车，分为 Odyssey 的前座跟中间这一排。目前看起来时速20到80，新的 Odyssey 完全碾压旧的 Odyssey。我没有想到它的分贝数会差这么多。那什么情况没有差？两个，第一个就是怠速的时候，它的安静程度是差不多的；第二个就是当时速到100的时候，两者的差异变得非常非常的微小。那说到隔音跟降噪这件事情，那真的是另外一门专业。既然术业有专攻，那我们就去找专业的来问问。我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在新店安坑一带哦，这个地方叫神工国际，它专营的呢其实是车内的皮质的工艺啊，以及车内的隔音等等。这家店有多厉害哦？你看一下这台车，珍奇异兽，而且又是右驾。这台车在台湾是不能上路的，那为什么？因为有人呢从海外运来这边，特地就是要来到这个地方做车内的皮质装饰，结束之后再运到海外。你这样就知道厉害了吧？所以现在我们赶快去找老板小杨哥，去跟他请教一下吧。哇 ，CRX 哎，小杨哥，哎，你好，在忙啊？还好还好，是，这个是你的车吗？是一台算是厂车，先赏车，先赏车，因为我们都知道啊，你专门做的就是内装皮饰，这个吗？对对对，这些，哇，鸡皮啊，或是皮革车缝线。哦、所以配色啊，对对对，然后编织都是由你来做的，自己做的，哇塞，很漂亮，很漂亮。然后我看到引擎其实也很骚，但是我觉得我们先等一下再赏车好了，就是先回正题，就是说除了这个皮革之外，是内装的这个设计，其实我知道你还有另外一个专长，就是做隔音嘛。有。那你这台车有做隔音吗？有啊有啊，有做隔音，像门板啊这些都有做过隔音。内门板都有做到隔音，哎呦，这样感觉不太出来啊。关门就有差很多。哎、欸，你怎么知道我要关门？哦，是。这一台有做吗？这一台就没有。这台好像也是 CX。对，这台也是 CX。哎、欸，差很多哎、欸。哎、欸，差很多，扎实性就差很多。哦啊，很明显。噔噔。对对。哦，所以有做跟没有做可以差到这么多？有差非常多。那你里面是塞了什么东西？我们有在里面做自增垫双层，对，还有隔音棉。你有东西吗？有，这边可以看一下，这是隔音棉，这是隔音棉，对，这是自增垫，对。所以这个东西有分好跟不好的吗？有分厚薄度，也有分厂牌。那材质有差吗？有差，像有牌子的，就是它会主攻无毒，它无毒就是你在车子里面高温的时候、嗯，它不会融化。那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这个它有的还会融化。对，如果是你买一些来路不明的、很便宜的，也没有 logo，、嗯、就是为了便宜，它可能对身体的健康比较不好。哦，所以这个东西大家比较随便的去买一些便宜的东西，来路不明的东西，好，没错，非常专业。我果然找对人了。其实我有带一份资料来。是。啊，我是为此而来，请你看一下这个数据哦。是。我刚刚不是有开两台 Odyssey 放在外面吗？有。一台新的，一台旧的。然后在改款过后啊，你看看哦，它在常用速域的一些数据啊，嗯，分贝数进步非常多哎，嗯，例如说时速80的时候，从原本的68到70分贝进步到59到63分贝。好，如果以你的经验来说，嗯，在做车辆隔音的时候，要有这样幅度的进步，大概要花多少钱？嗯，主要我们可以先从门板，对，或是车顶棚，对，那或是内轮拱，对。那再来可能就是防火墙的部分或是地毯的部分，
好，那我就问了，那一片门大概要多少钱？如果是照我们的贴法，我们是贴双层的自振垫，再贴隔音棉，大概在3000到4500不等。3000到4000，好，抓中间好了，算4000。是。四片门是16000。对。然后呢？顶棚。顶棚的话，以 Upsy 的大小的话，大概在15000到18000。好，好，这样加起来算30000好了。对。还有嘞。轮拱啊，轮拱的话大概一轮大概在3000块左右，42000。对，但它的效果算是你可以马上感觉出来。所以如果我花了42000，我就可以有大概这样的进步的效果，应该是没有问题。但是据我所知啊，我这一次试驾这台车啊，原厂给出的资料，它其实隔音材它是没有做什么强化的，是它只有把玻璃啊，从原本的单层玻璃变成双层的胶合玻璃，然后后面的这个。后面的玻璃变成厚的，但是也是单层玻璃，就这样，这五片玻璃这样的改变是就可以差到这么多吗？有可能，因为其实你有换过强化玻璃双层的，因为风洞是一个很明显的声音来源，那其实它的效益上是有差的，所以可以差到这么多，效果可以这么好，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小杨哥，我另外问一个问题啊，我有发现一件事情。你看哦，它的常用速域时速20到80之间都有一个很明显的强化，但是到了时速100的时候，你看这两者之间的差异啊，就缩小了，甚至可以说几乎没有差别。为什么会这个样子？也许是它引擎到了一个转速平稳的时候，它的回馈声没有这么大的，没有这么重，所以它到这个的比较级就会差不多。那这个部分要怎么样让它可以更好？如果想要更好，可能要坐在仪表板后方防火墙的隔音的部分。好做吗？比较麻烦是他要把仪表板总成拆下来，地毯撩开之后再坐在里面。难怪我看你这边的车几乎都没有仪表板啊。对，就是刚好有时候做内装的时候会一起去做，就是顺便做嘛。对对对，会做隔音的部分了。所以你才会做隔音嘛，对不对？对对 对, 對。那大概要多少钱？光仪表板上下再加我们材料跟施工费，大概也要不要2万多块左右？就是防火墙就要2万多。对对 对, 對。所以。好像 CP 值听起来没有那么高，是吗？是是是。所以你会建议怎么样的做法是一个比较高 CP 值，然后又可以大幅强化的？基本上我们都会推荐客户就是做第一个是门板的隔音，对，再来是顶棚的隔音，对。那如果说客户在进阶要求的话，就是内轮拱的隔音，对，或是地毯的隔音，最后我们才会说去推荐客户做防火墙的部分。OK， 好，但是这样花下来就是花不少钱嘛。除了刚刚我们算的这个42000多块之外，防火墙再做下去应该要到6万，对，可能六七万左右。对。OK， 好，这个蛮有趣的哦。我觉得你的提议让我有一个更大胆的想法，是我想要去实现它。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如果你是旧款的 Odyssey 车主，你又想强化你的车身隔音的话。是不是可以透过换玻璃或者是换铝圈的方式，这样调过去就可以提升，就可以通用呢？是个问号。但如果可以的话，那是不是很棒？首先，我们来到圣桥国际，谢谢圣桥国际提供场地跟技术人员来让我们实验这个我不知道行不行得通的实验。我们就看看师傅他拆装的怎么样吧。我们看有没有一样？啊，这个比较厚一点的，这个5.0的，啊，这个4.7的有影响吗？没摩擦。有那种比较深。嘿，下面是双层的啦，上面是一层的，高个坡啦。你看伊的路面是也高高的，怎样？所以它这个旧款可以直接升级这个嘛，对不对？可以。可以直接升级。可以直上。可以直上。好，那我们一起来把它装回去吧。还有那个厚玻璃啦，玻璃啊，这个多。可以换吗？可以。可以换哈。绝对可以。好，来各位，这个已经拆完了。这个轮圈也是这一次改款它的重点，它的名字叫声学共振减噪的轮圈哦，它其实它的玄机就是在这个地方。
这一块。一般的铝圈打开来，里面是完全平面的。但是啊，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其实最恼人的是什么？就是当压过一些路凸的时候或人孔盖，它所带来的震动会变成一种共鸣声跟震动，传到你车身的车体结构啊，或者是悬吊上面，产生那种轰轰的声音。宏达呢就利用这种特殊的造型，而且你看啊，两边有进风口跟出风口，当产生震动的时候，里面的空气就会穿过这个结构，让它产生共振，让它产生的频率跟轮胎产生的频率很像，然后去互相抵消，然后呢去消匿一些让你听起来很讨厌的噪音。这个东西，师傅，你刚刚说什么车款上面有？劳斯莱斯。劳斯莱斯它比较大片，它整个都封起来。它是整个的哦，它不是只有这两片啊，这个整个劳斯莱斯哦，那这是Honda的呢，Honda价格差很多呢。所以除了劳斯莱斯，你有没有看过其他有轮圈做这种降噪的设计？没有，有看过吗？没有看过。这个应该也是全台湾第一次有人把Honda轮胎拆开来看，就是长这个样子。实际开起来的感觉，其实这一次小改款之后，的确除了这个玻璃之外，这个轮圈表现都让这台车开起来噪音降低很多，特别好。那么最后的时候帮大家总结一下，今天的结果很开心，就是玻璃确认的尺寸是一样，它应该是可以互换的。但是最后的结论是，我到底建不建议你去换它呢？答案是不建议的。我觉得这个实验啊，比较多资讯性的分享，或者是满足好奇心的分享。为什么不建议呢？第一件事情就是价格，这四片玻璃哦，换下来啊，不含挡风玻璃哦，就要花你50,000多块，一般人应该是不会做这样的选择才对。再来，最主要的就是改款前的单层玻璃跟改款之后的双层玻璃，它在厚度上面虽然很接近，但是还会有一点点的差异，所以会有几种结果产生。第一种，我们往好处想，就是完美的吻合，也不会有什么问题，然后隔音大大的提升，这第一种可能。但是通常都要谨慎的去思考一下，因为毕竟有一点点差别嘛，所以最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一点点的差异，让你在高速的时候，因为风流动的方向有一点点改变，所以风切声可能会变大。哦，这个事情还小哦。另外一种可能，现在要变天，梅雨季节可能要来了，就因为这一点点的间隙，你可能会漏水，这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这个实验要完善一点的话，老实讲应该要10天半个月去测试各种不同的环境，各种很严苛的环境，这样才成立。但是跟各位说一声抱歉啊，因为这个车不允许我们这样去使用它，因为这台车很夯，最近很多媒体也抢先的要试驾它，车很缺，那当然很多民众也很想要赶快去试乘它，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所以我不建议大家这么去做使用。但是如果你是隔音偏执狂的话，你看到这边发现居然有单层玻璃跟双层玻璃居然差这么多，好像开启你另外一个新天地，你真的很想要尝试的话，我觉得你也可以去尝试看看，毕竟现金在你手上，你想做什么没有人拦得了你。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情，那就是卖你玻璃的人可能不会提供你任何的保护或者任何的承诺等等，这是你要注意的事情，好不好？好，接下来提供给大家，我今天试驾一整天，到底有什么缺点呢？第一件事情，小改款之后它有涨幅，这个涨幅我觉得可以再低再低再低。身为消费者啊，永远都希望车价可以再便宜再便宜再便宜，这是理所当然的，对不对？所以涨幅应该再无感一些。但是老实讲啊，我今天看了看啊，我们现在再看一次，你看全新的车头、全新的车尾，然后脚踢尾门、全新的萤幕，包含了声学抗噪的轮圈、四片很棒的双层隔音玻璃、加厚的后挡风玻璃等等这些，你大概算一算呐、啊，光算玻璃跟轮圈就要14万多了。所以，老实讲也不难理解为什么这一次会有涨幅出现。但是不管怎么样，身为消费者就是希望便宜应该再无感，这是第一个缺点。接下来第二个缺点，
其实在前面的时候各位应该已经发现了，虽然这一次小改款之后的 Odyssey 在隔音方面的进步真的让人非常非常的有感，但是最难施作隔音的地方呢却被忽略了，就是防火墙。所以时速100公里的时候，隔音跟小改款之前几乎是一模一样的，这一点我真的觉得非常的遗憾。如果自己要去强化的话，哇，那要花不少钱，如果出厂就可以补足的话，那真的是太棒了，可惜没有。好，那么以上就是今天我试驾小改款前跟小改款之后的 Odyssey 所有的心得跟想法，优点跟缺点通通提供给大家，希望对于大家在购车选车的时候有所帮助。我是宜晨，我们下次见，拜拜。